台风逐渐要进入广东的陆地，登陆之后强度会有减弱为热带性低下的趋势。南部、中部还有外岛的金门、马祖或是澎湖，还是要留意降雨或者是比较大的风势。今年第9号轻度台风卢碧，在今天上午8点的时候，已经接近了广东的沿海。气象局持续针对台湾海峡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早上8点的时候，卢碧台风中心的位置大概是距离金门西南方220公里的海面上，距离台湾的本岛大概是400公里。预计接下来它移动的方向会在今天逐渐进入大陆广东之后呢，再转往北北西的方向移动。那台风后续移动的路径，我们可以从浅视图来看哦。预计今天它逐渐进入广东之后呢，由于导引气流稍微减弱，所以接下来1到2天移动的速度会稍微慢一些。5号、6号大致上是在广东到福建这一带缓慢的移动。7号逐渐往东北接近马祖地区，8号之后会进入台湾的北部海面。由于台风接下来预计在陆地上会停留超过2天以上的时间哦，所以受到地形破坏的影响，预估台风的强度接下来登陆之后，未来是有机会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而后续它在7号到8号逐渐进入北部海面之后，强度是否有机会再重整，这个部分气象局会持续的观察。以这样的路径来说，整体而言，从今天一直到6号、7号，相对来说还是距离我们金门、马祖最为接近的时候，所以我们还是要提醒金门跟马祖地区的朋友，接下来这2到3天还是要留意会有比较显著的风雨的状况。而至于对各个海面、沿海的陆地还有降雨的状况来说的话，我们先分成海面跟陆地来说明哦。在海面的状况来说，其实从昨天到今天上午哦，台湾附近，尤其是西南部、东南部的沿海，陆续一直有观测到长浪的现象。而根据最新的浮标的资料显示，在台湾的南端，鹅銮鼻的浮标已经观测到将近5米的浪高，而台湾的西南部的沿海，七股跟弥陀的浮标也观测到3到4米左右的浪高哦。那今天预计呢，在台湾的整个西南部、东南部，还有澎湖跟金门，浪高都会是比较大的，提醒大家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至于在风的状况来说，今天我们持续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跟西南风的影响之下，大家可以看到从巴士海峡，然后台湾海峡到台湾的东半部海面这一带的风力都是偏强的。而后续台风强度虽然有逐渐减弱的一个状况啊，不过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还是持续受到低压带还有可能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的外围环流的西南风持续影响之下，台湾附近各个海面，大概除了东北部海面的风力稍弱之外，各个沿海的风力都还是偏强。而在西南风持续影响之下，也会为中南部地区带来比较不稳定的天气。因此，在降雨的状况来说，从昨天深夜到今天清晨哦，随着台风外围的环流以及水汽一波波的移入，在台湾的南部、中部陆陆续续有一阵一阵的雨势出现，尤其在最近这1-2个小时，在屏东以及高雄地区有出现时雨量大概30到40毫米左右的这种短延时强降雨。那我们预估今天在南部、中部以及澎湖跟金门这种间歇性的雨势还是会持续。所以定量降水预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白天到晚上这段期间下雨的状况。
今天上午，如同刚才提到的，南部、中部断断续续一阵一阵的雨势持续，还有澎湖跟金门都要留意比较大的雨势出现。那中午到下午过后呢，则是在北部还有其他各地的山区要留意午后的雷雨发展，也可能造成短时间的强降雨。而中部、南部，尤其是南部地区的降雨，还是持续会有局部的大雨，也不排除会有局部的豪雨出现。那入夜之后呢，北台湾因为午后的发展逐渐减弱，所以降雨的状况比较缓和。但是要留意的是，南部地区还是会有断断续续降雨的状况。所以整体来说，在卢碧台风的影响之下，我们还是有几件事情要再跟大家提醒。虽然它今天逐渐登陆广东之后，强度在未来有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的趋势。不过整体来说，5号到7号这段期间，还是这个热带系统相对我们比较接近的时候，尤其更为靠近这个热带系统环流附近的金门跟马祖，后续还是要特别留意这个台风或者热带性低气压的动态。我们也要提醒在金门、马祖跟澎湖以及台湾附近各个沿海，未来几天风浪都是偏大的，也可能会有局部的长浪现象，请大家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至于在降雨的部分，持续受到外围环流或者是西南风带来水汽的影响，中南部地区要留意这种持续性的降雨可能造成局部大雨或豪雨的现象。